如厕完你还在用传统的纸擦吗？不仅擦不干净，还浪费纸。推荐这款会象洁身器给大家。这款不用电洁身器，只需接好冷水和热水就可使用，安装很便捷。可视温度调节，杜绝烫伤，忽冷忽热，水压柔和，清洗温和舒适，多种清洗模式满足全家人的需求。旋钮转到喷嘴自洁，则清洁喷嘴表面，保持干净卫生。旋钮转到臀洗，臀洗喷头伸出；旋钮转到腹洗，腹洗喷头伸出；旋钮转到 off， 关闭洁身器，喷嘴缩回。家里有马桶的人都应该入手这款会象洁身器，真的是太好用了。